周立波曝光与记者问答，七夕周立波表白胡杰，网友燕君怎么办？在七夕节的晚上，周立波发文曝光了波波答记者问节选。周认为自己和其他传统相声、话剧、小品演员的不同就在于他不仅仅会说笑话。有网友回复，你不仅仅会说笑话，还会闹笑话，也许到最后自己都成了笑话。也有网友支持智慧的波波，真诚的波波，有爱心的波波。咖啡和大蒜是有区别的，而档次的高低是由使用它们的人决定的，比如吃了大蒜不漱口的和喝着咖啡爆粗口的，南北都有。同样吃了大蒜也能唇齿留香的，以及喝着咖啡也会助人为乐的，亦是南北都有。南方北方只有地域之分，没有高低之分，人与人之间却是不但有善恶之分，还有贵贱之分，因善而贵，因恶而贱。而有网友则说，咖啡和大蒜，周当年可不是这么解释的，他当年的优越感是很强的，而当年的寓意则是社会阶层。对于网上总是负面新闻比正面的多，周认为负面新闻能给无利益关联者带来愉悦，而正面新闻则又因为无利益关联而失去传播的原动力。它的物理原理是羡慕嫉妒恨，它的成因是集体道德感缺失。有网友感叹，这个社会病了，对一个如此优秀、才华横溢的、有社会责任感的、有慈善之举的艺术家进行诟病，希望你的心不要因着别人对你的不公而感到颠沛流离。祝福你们。周坦言他生命中最骄傲的是他的太太，网友问哪个太太，而生命中最在乎的依然他和太太互相深爱着，太太是他的所有，而他是太太的一切，所以他们别无选择。而周认为其实爱就是一种别无选择的相依为命。这波狗粮撒出来让燕君怎么想？燕君会不会在想，这是不是妇女逼你发的？周立波对于成功的定义是拥有财务上的充分自由，而且乐善好施，一颗悲悯的心，一颗勇敢的心，驻守在同一个灵魂里。财务上的充分自由吗？燕君不是说只有3000块吗？到底哪个是真，哪个是假？